thank mm -hmm. you 昨晚睡得好吗？好啊，你怎么起这么早呀？今天要去趟工作室，想着给你做早餐，就睡不着了。其实你不用这么麻烦的，我点外卖就行了。不麻烦，坐。<laughs> 你现在可是公众人物了，一切要小心，外卖也不能随便点的。你这是怕你的粉丝把我给活剥了吧？是啊，你呀、啊。 现在可是最重要的，在家好好吃饭，不要随便给别人开门哦。嗯，那我走了。嗯，那我走了。 高估我的食量呀！这是把我当成了一个猪吗？ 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，十一呢？他走了。那我等他一会儿。哦。别弄了，笨手笨脚的。你说谁笨手笨脚的？你才。说你笨手笨脚还不认？啊？起来。 说了让你别弄，快坐下。看来你手艺也不怎么样嘛，十一可没动就走了。 这是十一做的。哦。你吃早饭了吗？你要吃吗？我想喝咖啡。咖啡？我不知道咖啡放在哪儿啊。厨房，柜子。哦，好。真是到哪儿都摆脱不了你的奴役。说什么呢？ 我跟咖啡对话呢。哦，咖啡。给。不好意思，我太饿了。啊这个咖啡你留着喝吧。啊。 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再来点儿。下次吧。 怎么会有人给我寄快递呢？ 不要随便给陌生人开门。 快递公司查了吗？快递公司已经查过了，寄件地址是假的。公司保安部不会对知道十一住址的人进行问询的。那拍照片的狗仔呢？这事儿不是十一的公关部在查吗？啊，这事儿我也跟小黑说了，他说一有消息就回复我。你再去找公关部了解一下情况吧。再想想办法，能不能调到快递投放站点附近的监控，看一下能不能发现点线索？行，我现在就去查。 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和十一哥沟通的。太猖狂，这还没有官宣呢，就有狂热粉丝干出这种事情。这个 CP 不能再吵了。粉丝的不满，并不是在于我跟方言谈恋爱，而是在于他们觉得方言没有资格做我女朋友。既然这样的话，不如往大了吵，强化人设。 放出更多的消息去营销方言，我要让他们爱上方言，彻底接受方言做我女朋友。可是这培养 CP 粉也不会花太长时间，何况公关部那边的消息已经暗中放出去好几次了。如果现在撤回来的话，只会让粉丝的猜想愈演愈烈，百害而无一利。十一哥，别说了，先打电话给公关部，告诉他们这件事我会亲自安排。 师哥，喂，老大，警察这边介入了，查到照片源竟然是妮娜，但是妮娜说自己只是一时糊涂发了照片，绝没有寄恐怖玩具，而且快递那边全都是假信息。你让保安部把所有的资料都拿过来。 你不是说我很麻烦吗？为什么要来关心我？以后不要随便给陌生人开门。他想要干什么呀？什么叫做我不能给陌生人开门？ 是你吗，十一？以后不要随便给陌生人开门。 对不我我不知道你在这儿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有十一个家钥匙啊。啊，哎，谢谢。刚才真是不好意思啊，我太大惊小怪了。 你没吓着吧？嗯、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刚刚摁了门铃的，可能你没听见吧、哦。我在楼上，刚才真的特别可怕，不过还好是你。<laughs> 哦对了，我是来取十一哥上次录的 demo 的。不急不急，先喝点水压压惊吧。好。哎，小 K，嗯，你在十一身边做助理多久了呀？我从大学刚毕业就开始了，不准确的说，应该是还没毕业的时候。 我上学那会儿就是十一哥的粉丝，我们整个宿舍都没他呢。没想到你在他身边这么多年，还是一个小迷妹哟、哦。那当然了，十一哥可是我们所有人的 idol。从他出道起的每一首单曲，我都循环了无数遍。他的每一场演唱会，我都没有缺席过。为了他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哪怕只能远远的看上他一眼，我都心满意足了。 哎，像粉丝是不是特别不希望自己的爱豆谈恋爱啊？方言姐，嗯，你知道我们粉丝圈有一句什么话吗？嗯，爱豆谈恋爱是要被杀头的。啊，对了，你不是要找 demo 吗？在哪里？我去帮你拿。哦，对，在十一哥的黑色包包里。黑色包啊。嗯 进，石总，这是你要的关于绯闻事件的所有问询资料。好，出去吧。 小 K 跟你在一起吗？怎么了？你问他干嘛？我问你他在哪儿？他他去我家帮我取东西了。什么？小 K 我找到了，你看看是不是这个呀？小 K，小 K。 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方燕有危险。什么？我正赶去你家，方燕有危险。 得了，是你一直在偷拍我跟十一，是吗？小凯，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我跟十一只是朋友。别提他的名字。从你一开始出现，十一整个人都变了。他竟然会为了你不顾自己的身份。 不惜掉粉，你知道他一步一步走过来有多不容易吗？你知道这些年我为他付出了多少？我查了小 K 的资料，从你出道开始，他就是你的粉丝。上大学的时候，为了参加你的助理面试，错过了论文答辩，连毕业证都没拿到。 他还是粉丝后援会的会长，在粉圈里有一定的知名度。你和方言的绯闻爆出来之后，他就曾在粉圈里公开发表过抵制方言的言论。没错，我是喜欢他，无私的那种喜欢。我这辈子最想做的事情就是帮他站在舞台中央，成为一代巨星。可是你。 这一切。 你想说我会坐牢，对吗？无所谓，我不在乎。我这辈子做的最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陪着十一哥。而你毁了我对十一的所有美好幻想。反正我也不能陪着他。 一切都没有意义。我要你把十一还给我。霍爷。别怕，警察很快就来了。等会儿警察就来。